当时拿下冠军那时候的心情是怎么样？心情我也不知道，肯定是就非常开心啊，比较有印象，比较有记忆。我也不知道。当时拿下冠军，那时候的心情是怎么样？心情，我也不知道。肯定是就非常开心啊，比较有印象，比较有记忆，可以跟我分享。我也不知道。紧张是目前是还好，但是就是比赛越来越接近，可能还是稍微有一点紧张的感觉。那你紧张的感觉，平常都怎么去舒缓？不管它，一定是一个考验吧。就是在从双打转换到单打，就是每天这样子教他打，其实自己状态也要很快去调整好。目标最好他是能有快开。都会想拿，但是还是应该希望混双可以拿到，因为他也是第一个打的项目嘛。那如果能打好的话，后面也会状态也会更好一点。